高1张的价格就能买到可以调节4种游戏音效预设的耳机，普及新品耳机 F1，预算100元选它就对了。耳机外观采用了钻石切割机身，质感直接拉满，加上这个 Forever Love 涂鸦，非常有个性。一共3款配色可选，清新百搭，很适合夏天。可调节软硅胶耳挂设计，搭配3种不同尺寸的耳塞，佩戴体验非常舒适。10毫米追踪者6代动圈单元，加双写真腔体结构，再加上专业 FPS 游戏调音，声音层次感清晰。玩 FPS 游戏，细微的脚步声、换弹声都能准确的分辨位置，不会糊到一块。而且自带独立游戏声卡，4种游戏音效一键切换，打瓦就用黄色，打三角洲就用红色，吃鸡用蓝色，其他都用紫色搞定，没有复杂设置，到手即用。自带全指向10音麦，开合交流也非常清楚。就这个配置和颜值，到手只要89，游戏档可以闭眼冲。